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丁。今天做这一支是观众反馈想看的一支笔，金豪159吧，应该是159。到时候看一下标题吧，然后不知道有没有搞错。那卖家非常好心的送一个笔套，但这个我觉得有点把那个消费者给惯坏了，因为这一个东西不一定有用，然后现在就什么都给你送一堆，然后其实我只想要这支笔而已。反正就这样吧。那首先这支笔我先打开一下吧，它包装什么做的还是挺不错的。然后这个笔的笔身的话，直接看就是知道就是那个149的一个，就万宝龙149的那样子一个尺寸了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，因为149我已经出掉了，我就没留在手上了。那我们直接这样子来对比吧。哎呀，终于有一支那个国产笔可以去比比这个大小了，比比那个气势了，这个还是挺开心的一件事情。那现在一看，哦，你看这200就好小了，平常都是中间那只特别特别细，然后呢旁边也特别大，终于有一次是那个反过来了。那首先看一下这支笔呢，那应该是146、149的这样子一个大尺寸了。然后你看到这个大小上我不知道长度有没有差别，但粗细度应该是很正常的。然后就是笔尖给看一下，笔尖的话不知道有没有149这种这么大，其实149那个尖是特别的大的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应该是26号笔尖了，应该没有说149，因为149的那个笔尖是比146又再大一圈的，它应该是比800的还要再大的。所以说呢，这样子一看，哎，它这个尖的话倒是没有用到这么大的一个笔尖，可能方便那个观众自己去机尾或者怎么的。因为这支笔说实话也不是很贵，我个人觉得它是挺划算的，金豪出的感嘛，那个机尾属性都是非常的，就非常都有非常强的一个机尾属性这样子。因为它像之前做那支金豪100的话，都是可以去就跟原版派克的就笔帽什么都能互换。好，那个我们笔尖就大概这样子吧。然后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，哎，哦，这个，哦，没事，就这样。然后继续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笔的一个重量好了。笔的一个重量的话，来，我取48的一个48克，相对来讲是非常重的一支笔了。然后再下来，反正也是29.3的这样子一个重量。好，那重量大概就这样了。再下来了，看一下，哎，可以，对，没错。好，那笔的话149.5，149我记得它不是指这个长度的，所以这个可能是那个尺寸可能差不多啊，真的不用太在意这个。然后这支笔的话，就是我印象中会比149还来得重，这支笔。那当然有这个成本原因了，毕竟价格差了三位数了，100倍了，好了，也不止100倍，超过100倍了。好，再下来的话是这个拔帽了，是127.67。那看一下这个的一个笔握的一个尺寸了，笔握看起来倒是挺顺的。笔握的话，12.9左右的一个笔握了，就我比我平常用的还要再多差不多1毫米左右。那拿起来果然就是非常粗的，那基本上是一个日用，我觉得是不太可能的，那还是拿来签名的。倒是整个笔是真的挺气势的，我们先来一步步看一下整支笔的一个就大概吧。那首先笔顶上面来讲非常漂亮的一个比例，为什么这么讲呢？那这里它是比较长的，那这里它是比较短的。那相对比起那个写乐的话，你看它笔尾是非常短的，相当于讲这样子整支笔那气势感非常足。当然是说可能感谢万宝龙本身的一个比例拿捏了，那毕竟是最强的嘛。好，那再下来这个笔夹刚刚看到了，弹是挺弹的，但有点这个不知道是不是
我平常会很少注意到这个，因为我平常拿笔很少会这样子挪，刚刚不知道怎么回事一弄，然后就发现诶有点这个了，反正就也不影响你用，还 OK 的，笔夹上来讲弹度也是没问题。然后呢再来看一下这个笔环呢，非常素的笔环啊，这个个人觉得必须给好评一下。上面的斜纹的话它有想过做的，其实你细心看不知道能不能看清楚。那你看到其实上面它是有点斜斜的那个凹字，那反正致敬这个也可以也可以，但是这个精细度拿来对比一下，你们可以看这个精细度差别就差很多了，就是便宜和贵嘛，总有它便宜和贵的理由。那当然不是说这个不好还是怎么样的，但是差别就在这里。反而比较觉得 OK 的是什么，它整支笔非常的素，它没有加很多的元素上去，那我觉得最好评的在这。因为国产笔的一个弊端很多时候是送你一堆东西，然后各种加什么往各种往上堆，就像一台电脑，然后软件好像就都是一样的，但是呢硬件就各种堆，然后其实使用体验上面来讲感觉都差不多，就很多国产笔的问题都在这里。然后再下来了，这个杆的话应该是塑料杆了，这个应该不会用金属杆了，个人觉得。再下来的话就是里面有一个应该是套筒，还是真的用这么大的塑料，就这么厚的塑料，就真的不知道了。反正整根的话摸起来的一个怎么讲呢，摸起来的一个手感来讲的话，146的那个会你会感觉到比较润一点，这个的话没有那么的润，就摸起来那个手感了。另外就应该对比一下，就是他们的一个清澈度一个明亮度。那我现在看到那个上面这个反光，你看146的这个它很锐利，就是光暗是分明的，这边你看就很虚，有时候差这么一点的话，它这个手感的话完全就是不一样。当然它这个价格真的是很划算了，所以我才说它是一个机位属性，反正拿起来感受一下是 OK 了，但是那个重量感以及那个手感的话还是有点差别的。然后很开心的换了一个应该是 3.4 口径的一个吸墨器了，我觉得它应该不会用一个欧标口径了，试还是不用试的，我觉得没什么必要。然后再下来整根笔的重量感，笔尾还是偏重的，因为这我估计这些应该是一个金属件，然后其他的一个笔帽的话应该是没有用这么多金属件，还是说它里面是套金属的，然后就这个是烤漆，但摸起来不像烤漆，摸起来像塑料的，不知道它怎么做的，反正这只。好，我们再下来的话就是看一下它这个笔尖了。笔尖的话根据经验的话它应该都是非常粗的那种，就出水相当的大，但是又出水大的时候，然后又没到那一定的，就是又没有像现代笔那种书写非常硬滑的那种感觉，而且主要是不够滑我觉得。但我们还是看一下这个笔尖，那笔尖的话那你们看一下，哎，可以可以，笔尖的话那这个圆头，然后中缝是有点不是很正的，你们能看到左右两边的那个圈，看看那个圈，然后再看一下那个中缝有点不是很正，应该是一个机尾属性感了。当然说价格摆在那，然后这一个笔舌歪了，看一下，对对对，笔舌是歪了，都不用放大镜了，试还是照这样去试了，就不去调了。那反正买回来是这样子，那就这样子来试呗。好，然后这个的话，反正前面也是偏圆的一个打磨，那到时候写应该是差不多，非常粗，应该跟金陶100的一个效果应该是差不多了。好，大概就这样子一个笔尖，那我们赶紧来先上下墨这样子。好，那一个没上到吗？奇怪，咦，奇怪了，怎么上不起来？是不是要深一点？就说它笔窝跟笔舌之间那边啊，应该是笔窝跟笔舌那边应该是有个缝隙在那边，应该有个小缝隙在那边，然后就导致吸的时候
那一边那个部分就这一个比我比萨那边是有一个气，然后它先吸气了，所以没有吸到墨。好，那个，然后这样子 ，OK， 好。反正应该是有吸上墨了吧，我看一下，有就行了。然后这个给倒一下，然后都会好上墨。那还是审视一下，刚刚写完，我就在下面这里写吧。好，书写完以后，那基本上这样对比应该能懂吧，一样没有变。听一下这个声音吧。出墨来讲，你看到这里了吗？有点奇怪耶。没有到硬化那样子，感觉还是有点小小的一个阻尼感，有点写起来像现代圆珠笔的那个刮下来的那个感觉。但是出墨来讲呢，看到这里这个地方，然后还有这个地方，它有几笔出墨好像不是很顺了，不知道是不是我刚刚吸墨的一个问题了。但是笔尖来讲的话，不知道是不是钢尖的原因呢，但这个伊利上面它点的话应该跟笔尖是没有关系的，因为滑不滑应该是你点的伊利的那个材质，它那个材料影响的。然后笔尖是影响说你这个的弹顺度以及它的一个硬度，主要是影响这个。因为伊利跟笔尖它是两个东西，就很多人会把它混在一起去弹这个事情。但其实滑不滑、阻尼感怎么样是看伊利，弹不弹的它是看笔尖。那这个两个东西一定要分清楚。那这个的话就是伊利上面来讲，钢尖它一样能做得很硬滑的，只是说这个笔的话好像没有掌握到那个平衡点了。那主要的卖点还是在于说，有一个149的一个尺寸这样子的一个笔，然后呢就如价格也不是很贵，那反正就是自己再去定做一个比较好看一点的笔夹的话，这支笔说实话其实还是挺不错的。而且那个这么有气势的笔嘛，也国产笔里面也很少能见得到。那还是就总体来讲非常好的机微属性笔。那今天的评测就到这里了，有什么的麻烦帮我补充一下，那我讲漏了也帮我在那个留言区那边再讲一讲这样子。那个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